一颗羊头吃不饱，今天配2块黄标牛排。哎呀，哇！哦，哎哇！啊，整个2个耳朵全下来了。羊舌头，哇，超嫩。哎呦！我眼睛。哎呦！这鸭窝肉真好吃。哇！啊，羊头子。哇！黄标牛排。
一颗羊头，2块黄标牛排。明天见。一个羊头吃不饱，必须加个金钱肚。哎，哇！哇！哇！这张脸整个全撕下来了啊！这味道好极了。哇，稍微有点烫，吃就得吃烫嘴的。啊，骨头咬断了。哇呀！啊！哇！这骨头都碎了。差点把羊脑子给忘了，好吃的东西，羊脑子，哇！啊！
金钱肚啊！哇，有嚼劲！哇！哇，晚餐又一顿，真香啊！昨天那个小羊头没吃饱，今天吃个大耙子羊头啊！哇！看这个羊耳朵。这大耙子皮真厚。哇！啊！哇！哎呦！啊，真烫！不仅皮厚，肉还多。
下水。羊眼睛，好吃。哇！羊脑子，哇！哇！吃饱了，明天见。托大骨牛蹄吃不饱，今天再加2个小羊蹄儿，看，哎呀，满满的筋。哇！哎呦！哎，掉了。这牛水的味道，好极了。
张蹄子。好吃。这毛猴已经取掉了。一个牛蹄儿，2个羊蹄儿，吃完了，明天见。一个金鲜肚吃不饱，今天再配2个牛窝骨啊！哇！哇！哇，这味道好极了！哇！这牛窝骨有筋有肉，又肥又瘦。
一个金鲜肚，2个牛窝骨，吃饱了，明天见。一个金鲜肚吃不饱，今天再配2个牛窝骨啊！哇！哇！哇，这味道好极了！哇！这牛窝骨有筋有肉，有肥有瘦。哇，一个金鲜肚，2个牛窝骨，吃饱了，明天见。左手一个牛窝骨，右手一个黄标牛排，还有3个大蒸饺啊！哇！这味道好极了！哇！哇！铁骨肉还得牛窝骨呀！
就爱吃这沙葱馅儿。哎呦！一个牛窝骨，一个黄焖牛排，3个牛肉沙葱蒸饺，吃饱了，明天见。